我刚来的时候就看到这下面有一条鱼，可能有这么长啊，然后炸水，这走水太快了，根本站不住，只能去那边看一下了。还好我带了镰刀啊，这都没有路，要自己开路。先清理一下钓位。你们知道吗？这条河是通我们这边的大海的，什么鱼都有啊。我很少来这边钓，因为这边蚊子比较多。因为是靠海边，还有一种动物比较多，细长的，你们猜啊？先打窝。打个重窝，看能不能碰到巨物啊！这地方洗手倒是挺方便的，灌溉区啊，我刚刚不说了吗？这附近没有人的，你看方圆10里路我都看不到一个人，太荒了这边。哎，来黑漂，要黑漂。哦，这个大的，这什么鱼啊？哦，史前巨昂！哇，这个通海的河的昂刺鱼就大呀！第一条黄拉丁就估计我看一下4两。哇！这也太大了吧！哇！哎呀！哇！这大吧，朋友们，吞钩了啊！没事，等我给他做个口腔手术。哎，这是什么口啊？火箭口。哎，这个鱼还不小，看到没有？哇，这么大的这个翘嘴！哈哈，哎呀！这个得有3、4两了吧？红尾啊，不是翘嘴，尾巴是红色的，看，这也行啊。哎哎哎，又来了，又是这种口，我一看就知道黄拉丁。这个不小，水深啊，朋友们。我今天是没带胶鞋，带胶鞋的话，我肯定在这边夜钓啊。你看看，上了3条，有2条是这么大的，3、4两。诶，又来口了，又是黄拉丁口，又是一条大的。这边黄拉丁真多啊！怎么又吞钩了吧？我以前钓10条，顶多有1、2条吞钩啊，1条。今天钓4条，有2条吞钩。解口，哎呦，这个鱼大了，手感在这边的，应该不是昂刺。哎，真是昂刺哎！哇，你们见过这么大的昂刺吗？这可能真的有半斤了，半斤以上啊！我这个手感，我以为不是昂刺的。这不能叫史前巨昂了，朋友们，这应该叫史诗级昂刺鱼，可能有半斤了。我还不敢抓，被它扎一下，这个不得了啊！哦，好大呀！我一点都不夸张的，真的很大呀！我从没有像今天这样迫切的想夜钓啊！唉，今天估计来不及了，明天吧，明天下午我过来夜钓。我感觉夜钓的话，比这个大的肯定有啊。今天虽然流了很多汗了，但是我感觉特别开心，特别过瘾呢。以后我的钓点选择方向不止兴化、大丰，我们盐城大丰啊，靠海边的地方，其实鱼资源也可以啊。来了，又是一条昂刺，朋友们，
怎么搞？已经有6条了，我也不知道为啥这鱼这么新，还卖这么贵。我不是在这边打了一个重窝吗？但是这边水深有2.5米，我七星漂又站不住，所以我准备明天晚上在这边夜钓，带立漂、夜光漂啊，肯定有那种史诗级巨饵啊。